来关心到国民党在换主之后，立法院副院长洪秀柱的下一步也备受关注，会不会回到原本的选区中永和，以无党籍的身份来参选立委呢？柱柱姐下午给了答案，她表示她要顾大局，因此选择留在国民党内，不要让地方的乡亲产生困扰。皮衣劲装，神采奕奕，还搬出专属讲台，上头贴上坚持走对的路。立法院副院长洪秀柱的下一步决定顾全大局向前行，不参与立委选举。我没办法割舍我对国民党的责任跟感情，这是我没办法做到的。清末谭嗣同啊，曾经跟梁启超说过一句话：不有行者，无以图将来。你赶快离开吧，不离开怎么图将来？但是今天我要这么说，不有留者，何以图将来？为了不让国民党同袍困扰，洪秀柱表示，自从林全会结束后，接到许多支持者的关心，不少人鼓励他回到选区继续打拼。新党主席郁慕明更邀请他名列不分区第一名，但经过一番深思熟虑后，无法放弃国民党，决定留下来拼改革。国民党必须要坚持改革，才能够找回人心，但遗憾的是，这个改革的路到现在始终没有完成。秀柱对党不离不弃，在现在可以说面临一个疯狂宇宙的时候，在这个时候我更不能够离他而去，我应该留下来跟我们坚贞的党员一起在逆境当中打拼。誓言要改革国民党，至于有没有考虑要参选下届党主席，洪秀柱回应，要先开创国民党之路，才有资格谈其他事情，并没有把话给说死，为柱姐的下一步留下伏笔。华语新闻胡仁奇、王长卢台北采访报道。